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奶酪棒。爆浆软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蘑菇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今天我们来吃粉色系糖果，先吃这个果酪棒，里边有3种口味儿，先吃葡萄味儿、芒果味儿，这个是白桃口味儿。小雨伞巧克力，超级飞侠奶酪棒。彩虹棒棒糖，冰激凌棉花糖，小鸟。